博 Yaber Projector T2 Plus 的这台投影机哦，它几乎可以取代掉家里的电视。就让我来大家分享，就是这台投影机它的8大特点吧。这台投影机第一个特点呢，就是它在充饱电的状况下，它可以有2.5小时不接电，也就是说你可以带着它到处走、到处投。如果只是单纯做蓝牙音箱的话，它最高可以待机的时间是18个小时哦。第二个特点呢，是它拥有550 ASI 的亮度。极度呢是 HD 的1080，它解码的状况之下，甚至可以到4K 哦。再来呢，它的音箱是 JBL 的内建的音箱，它有杜比的音效，它的音效听起来真的是非常的震撼。更厉害的是呢，它本身呢有 Google 正版授权，有超多的 APP 可以任你使用。它在后面加一个这个 Google TV 的这个电视棒，完全变成一台行动式的 Google TV。它一手呢可以掌握360度角度的投影，它还有一个行动提棒，到处投到处看。然后讲到它的焦距，它的焦距是超短焦，它是从90到350公分，它都可以投影，而且它拥有自动变焦的功能，自动梯形矫正以及自动录屏这样子的功能。假设我今天这边有一个投影布幕，那我只要把它对准，然后放着，它就会开始进行对焦，以及它会进行录屏的动作。在网络上的连接上面呢，你不论是想用WiFi 啊，用热点，甚至是你是想用接以太网络的方式，它都是可以使用的。它的蓝牙甚至到5.0 ，WiFi 呢可以到 WiFi 6。亚博这台机器呢，它其实在全球120个国家都有在销售，甚至是亚马逊上面销售最好的一台投影机哦。我光是用墙壁投射，它就是非常的清楚，而且非常的大。那这个呢更有 NFC 碰头哦，然后在这边选镜像输出，这就可以把屏幕就可以投到电视上啦。它除了呢可以用来做投影机之外呢，它用来接上 Switch 甚至是 PS4 等电动玩具都是非常的方便。